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莲生活佛讲密宗道次第广论》。在今天的节目当中，莲生活佛将谈到修习密教的弟子一般具有三种特性：第一种是坚固的，第二种是动摇的，第三种是修影子的。这三种特性究竟代表什么含义呢？接下来就让我们赶快来聆听莲生活佛的开示。我们今天在谈鬼儿，师长守护。这个师长守护这个法，这里面是有法的，每一个金刚上师都要学的法在这里面，每一个法师都要学的法，要摄受弟子就要懂得这个法。以前我师父教我，他怎么说呢？他说你观察弟子当中啊，有三种特性。第一个是坚固啊，他的信心很坚固的，怎么样子他都不会动摇。我们生活中的弟子当中很多是这样子的弟子，很好，信心非常的坚固，无论怎么样子都不动摇的，这个弟子有的。第二种动摇的，所谓墙头草，风吹两边倒，西归挖大边，哪个庙建的大他就跑哪边啊。我们生活中是丐帮吗？庙小菩萨大，他不喜欢，他一定要去跑去庙大的地方。还有呢，那个做那个影子的，修影子的。什么叫修影子呢？佛学啊，重在智慧，他的智慧。你知道佛学的，他的智慧是不生不死，最殊胜的智慧。什么叫修影子的？修影子，专门做影子的，不真实的，就是外向的，叫做影子佛学。我庙盖得很大，偏天盖庙，这个是做影子的啊。盖庙谁盖的比梁武帝多？梁武帝盖的庙最多，他问梁武帝，我盖那么多庙有什么功德啊？梁武帝问达摩，达摩回答，没有功德，根本没有功德，我做那么多善事有什么功德啊？没有什么功德。今天我看你盖庙做善事是做什么呢？就像你在做蚂蚁的屋子，蚂蚁堆，你在地球上盖了一个蚂蚁堆啊，是一个住宅啊，给很多人住啊，这个功德很大啊。在我彩虹山庄很多蚂蚁堆的，那些都是蚂蚁盖的，盖了很多住宅啊，给平民住的，那个叫做影子佛学。不是不要你做，要的，不过那是佛法的外向。整个地球上一粒沙，你做多少善事才算功德啊？你在这颗沙盖了一个庙，盖了多少住宅，行了多少善事，你的功德多大啊？所以达摩祖师的功德是圣地的功德，而不是俗地的功德。假如论起俗地的功德的话，功德确实很大，但是在圣地里面的功德，这种功德是一个影子。
啊，要懂得人生圣地最大的意义是不生不死，最殊胜的智慧。这个是不能用言语去讲出来的，能够讲出来的都落于俗地了。这里面有法，师父以前告诉我，弟子里面呢，有信心坚固的，有信心动摇，有信心很复杂的这三等，他们都是有业障的。所以来接受你的灌顶的时候，先观想他的脚底下有红轮，蓝色的红轮，再观想他的髻间呢有火轮，红色的火轮，在观想那个蓝色的风啊，去吹红色的符，有一个杠子，黑色的烟从鼻孔出来，然后呢，当根本丧失的，要在这个时刻把这个弟子吐出来的黑色的气啊，尽收在上师的心中、身中，把它化解成为无形，就是消掉他的业障。这个时候啊，根本上师要做愤怒这个金刚锁印，愤怒金刚锁印啊，愤怒金刚锁印，自己变化成为大威德金刚。持金刚处，持金刚处，消除掉弟子的业障，然后念咒。这个咒语啊，叫做嗡阿香嘎日，心地嘎日，咕扎扎。咕扎扎咕扎之逆嘎大呀嘎大呀咕扎之逆摩甲诺叉诺叉说哈，这个就是由金刚处的处心化出这个咒语出来，变成种种的护法神来守护这个地。教弟子皈依金刚上师修习密法，而金刚上师则必须拥有守护弟子的能力，不但要帮助弟子净除累世的业障，更要以种种的法来守护弟子。金刚上师要如何行法来守护弟子呢？我们赶快继续来聆听莲生活佛的开示。此摄受弟子法是净罪障，魔不能害之大方便，既已遗失，若智若他，亦可修作。自己可以修，对他人也可以修。自己可以修，对他人也可以修。这个法是什么法？这个是守护弟子的法。
他来皈依的时候啊，受灌顶的时候，这个金刚上师要观察他的足底下生出轰轮，他的心际生出佛轮，有一个杠字，那么由这个轰去吹火，这个火啊，把这个弟子全身烧成灰，化为一个黑烟黑夜出来，那么金刚上师适时变化成为金刚啊，大金刚明王，以金刚柱化为光，守护弟子，用金刚柱化解弟子的业障，由大金刚明王吸起弟子的业障入自己的身中，化解掉弟子的业障，就是这个方法。这整篇里面讲的都是这个方法，不过这个中哥巴祖师里面呢，他提到这个方法里面提了很多种，好像金刚空行四十六淫的，好，另外呢还有这个普贤修法二师所讲的，另外还有这个曼论里面提到的这个种种的这些法啊，其实都是同样的一个东西，这一整大段里面所提到的都是同样的东西，主要是消除弟子身上的黑业，然后祈请金刚处化所有金刚神将来守护弟子的方法。轰轮吹火轮，火轮烧弟子全身，那么化为黑夜出来，由大金刚明王收掉这些黑夜，用金刚处化为光，持咒去守护弟子，那么这个弟子就比较没有这些麻烦呢、啊，这些这个魔的这个干扰跟魔病，这个是金刚上师去守护弟子的一个方法啊，这是属于密教的法，其中有很多咒语，其实也可以用甘露金刚明王的咒 Om Amidabang Hong Om Amidabang Hong啊，这个咒语也可以的。金刚甘露王啊，这个明王真言。而这个首富呢，若更传授金徒力咒，令其持诵，则魔不能危害。那么极密第十四品说此咒是摩摩格咒，也就是摩摩极。摩摩格则种鬼中说是蓝色的，有黑白红三面，右三手持金刚杵，轮及红金青莲花，这个左手持灵跟宝剑，这是摩摩格摩摩极的这个形象。那么大致上你们应该可以明白，所谓金刚上师啊守护弟子，那么弟子这个劝请金刚上师开示说法，注释转法轮啊，今天就谈到这里。Om Mani Padme Hum。
又到了真佛密法小学堂的这个单元了。我们今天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台北中观堂的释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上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上师来到节目当中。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我们谈到了就是莲生活佛的一本著作《见神见鬼记》里的其中一篇文章的一个见闻。莲生活佛谈到他出元神去看他的弟子在往生的时刻，他的灵魂一关一关的过不了关，从脚底开始就受到了阻碍，因为他涉足过很多不好的场所，不该去的地方，在密轮的时候又受到了阻碍，因为呢曾经犯过一些邪淫的戒律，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不该做的事情，到了几轮的时候呢还是过不了关。他因为这个口腹之欲比较重，不过呢仰仗着他在吃饭的时候，吃这些肉食的时候，他都念了清净咒，所以他又过关了。是，那我们想要请教上师，一般的人在吃饭的时候其实是不会持一个咒去加持这些牲畜的灵魂我们要请问上师，那么一般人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难道都要吃素吗？我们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念什么来让这些畜灵可以得到往生吗？是的，在密教的修法里面呢，莲生活佛传给我们的一个咒叫文殊往生咒，不仅它有咒，还有手印，还有观相，这三个要素呢是密法修持很重要的三个要素。所以呢一个密教的行者，当我们在饮食当中呢，我们有吃荤食的话，那么我们一定不管吃荤吃素都一定要念文殊往生咒。那么观想跟我们结缘的这个畜生道的灵体呢，因为这一份缘分能够往生到清净的净土，能够解脱生生世世轮回的痛苦。但是呢虽然密教的行者不一定吃素，但是呢我们在饮食里面也有规范的哦，不仅呢是必须要超度，必须要供养，而且呢我们所食用的饮食呢必须是三净肉。所谓的三净肉呢，就是不见杀、不闻杀、不为我杀，这个是常养我们的慈悲心。我们今天如果因为我们的口腹之欲呢，我们让众生痛苦而死，那其实这个业障也是很深的。所以呢这个是我们密教行者甚至于我们一般人呢必须守住的，纵使我们在荤食当中呢我们还要常养的一个慈悲心。但是如果一般的社会大众他没有经过这个密教的修行跟学习啊，那到底他要怎么样才能够在让饮食里面呢得到清净自在啊？那么莲生活佛曾经啊，他传给我们一句话，他说他以前呢小时候他的妈妈常常念往生净土，超生出苦，南无阿弥陀佛。其实呢这一句话呢是每一个人都会念的，但是当我们面对这些畜生道的这些所有的一切灵事的时候，我们如果能够真心的祝福他们往生净土，超生出苦，南无阿弥陀佛，在这一句的佛号跟这个真心的祝福当中呢，我们不仅呢我们在饮食的时候也是我们慈悲心的修行，那么在这个真心的祝福当中呢，我们也能够令这个畜生道的众灵呢他的灵事能够提到更好的境界。所以呢一切的修行无非是那么一念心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饮食里面呢我们可以互相分享互相学习的哦，所以可以用很白话的方式就可以表达出自己的心意，后面再接句南无阿弥陀佛就可以了。那我们请教上师，我们在几轮的部分呢其实就是我们的口腹之欲不要太重，如果一定要吃到肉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讲一个祝福的话来超度这个生灵。是，那么当灵魂来到了心轮，但是又受到障碍而没有办法很顺利的通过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原因呢？我想这个是每一个人这一关最难过的啊，因为我们说心有千千结啊，所以我们一个人的心念呢是无穷无尽的。那么在这篇文章里面呢，这个莲生活佛开示到啊，这个往生的真佛行者在他心轮里面很难过关，
这个很难过关，有很多很多的原因啊。比如说他嫉妒圣贤之人，嫉妒比他还好的人，那么他的嗔心有时候很重，那么他又贪恋钱财，种种一切的欲望呢，都在他的心轮当中受着种种环境的牵引。于是呢，当他在往生的时候，这个心轮这一关就很难过了，因为他所造的这种种种的业障，所升起的心念居然也会变现。他在这个临终的过程当中，这曾经所有一切的过失的变现呢，居然是变现他的冤亲债主在追杀他，所以变现很恐怖的幻象在追杀着我们，在追赶着我们。在这种过程当中，你看我们的第一个反应就是要赶快跑，跑到可以躲的地方，我们就躲进去了。那么这个就入胎了，莲生佛开示，你如果进到看到一列火车你就进去，就会是成为什么样的下一世？你如果看到一个山洞，你进去就会进入到怎么样的下一世的轮回？你看到房子，看到一切的景象，因为我们心所升起的这种恐惧，所以我们总是要找一个可以让我们躲进去的地方，于是就入胎了。所以心轮的这一关呢，是非常难过的。那么由于呢，心轮这一关是那么难过，也是我们每一位众生呢之所以轮回的根本，所以在修行里面呢，他就给我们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学习，就是转化我们的心念。所以在真佛密法的这种修行当中呢，这是第一个最重要的基础，就是外法。外法是修心，内法才进入我们内在精气神气脉明点的修炼。所以在这个修心的过程当中呢，它会让我们，转化种种的观念。比如说我们贪心重的人，不管是贪名贪财，贪种种的财色名食睡，那么我们就必须要转化我们的心念，让我们的贪念呢转化之后，我们要贪取最大的成就。所以大贪就是大佛。那么我们的心呢，常常会升起很多的嗔念，看到这个一切种种的眼耳鼻舌身意里面觉知到的种种的烦恼啦，种种的痛苦啦，种种的毁谤啦，种种的一切外境，我们的心就会升起很大的嗔念。但是呢，在这种嗔念当中呢，又是另外一个轮回痛苦的一个缘起了。所以在密教的修行里面告诉我们，我们这种嗔念呢，要转化成一个很大的能量，它就是护法的力量的。所以呢，在这种很大的能量当中，我们还是要以慈悲心来转化我们的嗔念的。那么我们的愚痴无明呢，也是让我们的心呢常常随着外境在迷乱，在颠倒。所以心呢，的确是一个非常非常难以去自主的念头。所以我们说心念心念，我们的一个心所产生出来的一个念头，往往让我们的行为，让我们的语言又造了种种的业障。所以我们叫身口意三业。所以在我们的一切的修行过程当中呢，如果我们能够明白我们的心是那么的起伏，随着外境在做种种流转的时候，我们能够在我们当下看到了，关照到了，然后我们就转化我们的心念，那么这才是我们解脱轮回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的学习。非常感恩莲月上师给我们做的分享。节目最后，欢迎观众朋友们打电话进来，全新第12季的《密宗道次第广论修行笔记》就免费的送给大家，同时我们还加送给大家莲生活佛的文集《渡过生死的大海》这本书，一样的免费送给大家。再一次的感恩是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同时非常感恩所有观众朋友今天的收看。这个礼拜六的同一时间，不要忘了继续收看莲生活佛讲六祖坛经。阿弥陀佛。